我这是穿越了。大小姐，马上就到家了，您别怕，王妃和世子都在等您呢。王妃？我穿成了书中失散多年的大小姐。造孽呀！流落在外15年，应生被吓得连话都不会说了。这回府后可怎么跟那位争啊？争？我才不争呢！只要我不开口，任何麻烦事都不会找上我。女儿啊，我终于找到你了！这位难道就是原主亲生母亲？母亲，妹妹刚回府，受了惊吓，先让她坐下歇息吧。姐姐流落民间受苦了，妹妹看在眼里，疼在心里。这不是侯门假千金萧若雪吗？母亲，您哭了半个时辰了，当心伤了身子。这是女儿特意为您熬的参茶。姐姐平安归来是大喜事啊！还是若雪懂事。哎，娘亲人美心善，怎么就这么没有防备心呢？萧若雪早已在茶里下了微量慢性药引，娘亲要是喝下去，不出半个月就会缠绵病榻，估计下一步就是把我这个不会说话的真千金给发卖了。是谁在说话？母亲，您怎么了？快趁热喝吧。慢着，母亲今日胃气不和，大夫交代过不能随意用补品，这参茶还是先找府医验看一番再喝不迟。大哥说的是若雪考虑不周了。这茶既然不合母亲的胃口，我这就拿去倒了。急了，她急了！只要让府医验一验杯底残留的药渣，里面绝对有相克的药性反应。萧若雪这招借刀杀人，要是被揭穿，看她还怎么装下去。不必了，来人，请张府医过来一趟，把这杯茶原封不动地端过去。大哥，这是什么意思？难道怀疑我会在母亲的茶里下毒吗？我在王府15年，对母亲的孝心天地可见。姐姐刚回来，大哥就这般防备我，是不把我当萧家人了吗？若雪，王府有王府的规矩，入口之物必须严查，这与念念回不回来无关。你若心中无愧，何必如此激动？侧儿说的对，验一验，对大家都好。我去，这一家要闹到什么时候啊？我还想吃烤鸡呢。启禀王妃世子，雀茶掺杂了余身药香生的草药，若长期饮用，轻则气血两亏，重则缠绵病榻，难以根治。母亲，大哥，我不知道，我不知道，这参茶是丫鬟翠柳熬的，一定是她受人指使要害母亲。既然你说是翠柳所为，把丫鬟翠柳扣下，连同物证交由官府审理，按大奉律法严办。一旦进了官府，那是正经的堂审，翠柳扛不住刑罚，早晚会把我供出来。大哥，家丑不可外扬啊！若有人敢在王府投毒，就是死罪，何来家丑之说？在衙门查清真相之前，若雪嫌疑未洗清，即日起禁足在自己院中，任何人不得探视。不对啊，这剧情走向怎么不对？原著里大哥萧策不是个直男癌吗？怎么今天智商突然上线了，做事还这么雷厉风行，而且连报官这种操作都整出来了？难道我穿错书了？念念，别怕，大哥带你去吃烧鸡。他怎么知道我想吃烧鸡？策儿，你说后宅出了投毒之事，念念呢？我那苦命的女儿没受伤吧？父王放心，念念没事。这就是我那威震天下，最后却被政敌陷害、万箭穿心的冤种战神爹。长得倒是挺帅的，可惜是个心软的直男。原著里被假千金骗得团团转。谁在说话？父亲，莫拔剑，是念念的心声，我们都能听见。父亲，你要为女儿做主啊！你涉嫌谋害当家主母，侧儿已经下令将你禁足，等候京兆尹查办。你跑出来做什么？父亲，女儿知道姐姐流落民间受了苦，对女儿有怨气。可是这玉簪是太后娘娘御赐的，姐姐就算再恨我占据了她的位置，也不该闯进我的院子，将御赐之物摔得粉碎，这可是大不敬的死罪啊！若雪，你胡说什么？
念念刚刚一直与我们在一起，何时去过你的院子？母亲，人证物证俱在，我院子里的丫鬟亲眼所见，姐姐身边的嬷嬷也曾路过。姐姐刚才借口去净手，分明是溜去了我的房间。姐姐，我知道你口不能言，但你做过的事，总不能抵赖吧？哟呵，好一招调虎离山加栽赃陷害，趁着去净手的空档，就硬说我去砸了簪子。可惜啊，这栽赃手法也太糙了，也不动脑子想想，那玉簪是实心的和田玉，摔在铺了羊毛毯的地上，怎么可能断成2截？分明是他自己用异物砸断的。还有哦，这玉簪断裂的切口处，分明少了一块指甲盖大小的碎玉。如果没猜错，那块碎玉现在还藏在萧若雪左边的袖兜里，没来得及扔呢。更搞笑的是，他竟然伪造现场，也不把地上的泥脚印擦干净。我穿的是35码的平底布鞋，他房间地上留下的脚印，分明是他贴身大丫鬟穿的37码厚底绣花鞋。这难道是古代版掩耳盗铃？你说是念念摔碎的？是，女儿亲眼所见，绝无半句虚言。好，来人！王爷有何吩咐？去若雪的院子，把地上的脚印给本王量清楚，比对大小尺寸。另外，王嬷嬷去搜，搜她的左边袖兜。启禀王爷，属下已核实查看，二小姐房内的泥泞脚印为37码，鞋底花纹为后院丫鬟统一发放的样式，而大小姐今日所穿鞋序为35码光底布鞋，且脚印周围并无打斗挣扎的痕迹。怎么会这样？我这天衣无缝的计划，他们怎么会连搜拿量什么都知道得一清二楚？你还有何话可说？父亲，我只是太害怕了，我怕姐姐回来后你们就不要我了。这就开始示弱了，可惜大奉律法不讲感情，毁坏御赐之物，还试图诬告主家嫡女，罪上加罪啊！毁坏太后御赐之物，并非家务事，本王亦不敢包庇。侧儿，将这缎簪和碎玉一并封存，连同督查一案，明日一早一并移交大理寺与京兆尹会审。我镇北王府绝不藏污纳垢。是，父亲。把他带下去，加派府兵，严加看管，一只苍蝇也不准飞进去。不是，这就解决了，不用互相扯皮3天3夜，不用被罚跪祠堂。镇北王府的办事效率这么高的吗？我爹和我哥不去大理院当神妻，简直屈才了。我可怜的女儿，刚才若雪那般栽赃你，你连句辩解的话都说不出来，只能自己干着急。去，吩咐府里的巧匠，连夜用上好的青木和黑漆，给大小姐定制一块精巧的小黑板，再配上几支细炭笔，记得边缘要打磨圆润，用软金丝穿成挂绳。以后念念有什么想说的、想要的，直接在上面写画画。这黑板挂在身上轻巧方便，咱们家人一看便知，绝不让你因为口不能言受半点委屈。哇，娘亲也太贴心了吧！有了这个专属通讯工具，以后我这闲鱼哑巴生活就更舒坦了。想吃什么直接点菜，再也不用像个猴子一样比划了。念念啊，别怕，只要有爹在，谁也休想冤枉你。走，爹刚刚听说你想吃烧鸡，虽然剧情好像偏了，但这大腿爆得真香。大哥，我刚回府就听说若雪被移交京兆尹了，到底怎么回事？你消息倒是灵通，是若雪身边的李嬷嬷在二门截住你告状的吧？李嬷嬷哭着说，念念一回来就容不下若雪，不仅仗着父母疼爱摔毁御赐之物栽赃，还意图下毒，逼得若雪含冤入狱。绝了！萧若雪这白莲花段位可以啊，人都被关进去了，还能提前安排李嬷嬷在二门蹲点截胡二哥。二哥这书呆子，读圣贤书读傻了吧？别人哭2声他就信？谁在说话？先坐，吃完再说。
不过也怪不得二哥，他现在满脑子都是明天的中秋诗会，哪有精力分辨后宅的弯弯绕绕？可惜啊，他辛苦苦熬了3个宵写出来的那首《塞上秋月》，明天一早就会被他的死对头王公子在诗会上提前当众朗诵。王公子不仅会买通书童盗走原稿，还会反咬二哥抄袭。二哥这正人君子百口莫辩，最后被国武监剥夺了科举资格，气得吐血3升，连明年的秋经都错过了。塞上秋月，这首诗我昨晚才刚刚定感，除了贴身书童简墨师在一旁，我根本没有给任何人看过。念念一个刚回府，连字都不一定认识的丫头，怎么可能知道这首诗的名字？而且今天书童下午确实向我告话说母亲病重，要出府一趟。若真如先生所言，我明日便会身败名裂。身败名裂？二弟，怎么连扇子都拿不稳了？原来萧念没骗我，大哥其实什么都知道。二哥惨是惨，但好歹只是丢了功名，大哥才是真的惨，被人卖了还在帮人数钱。大哥掌管王府所有产业，自以为雷厉风行，却不知道他最信任的城南轴断庄钱老怪早就被政敌收买了。钱掌柜做了2本账，硬生生黑了王府8万两雪花银不说，还把偷税漏税的假账夹杂在库房里。下个月初户部来查账，直接给镇北王府扣上一个侵吞国库的死罪，那可是抄家灭族的大罪啊！最绝的是，真账本就藏在绸缎庄后院账房里，就在第3个书架的暗格里。这么明显的破绽，大哥居然查了3年都没查出来，霸总滤镜碎了一地。城南绸缎庄的钱掌柜，那是跟着我出生入死过的退役老兵，我一向对他深信不疑。每年的账目只是粗略过目，侵吞8万两，偷税漏税。如果这心事是真的，那镇北王府就等于坐在了一个随时会爆炸的药桶上。大哥，你手没事吧？我没事，立刻调集30名府兵，换上便装，去城南绸缎庄查账。你的书房也不干净，那个告假的书童立刻派人去按住。今晚我们把该清的垃圾全都合法合规的清干净。好，我这就去处理。来人，把二门那个满嘴胡言的李嬷嬷直接扭送官府，告他个以下犯上、造谣生事之罪。世子爷，您怎么深夜来了？世子爷饶命！世子爷饶命啊！8万两，你倒是好胃口。把钱掌柜和这本账册连夜押送大理寺，还有这些伪造的税务凭证，一并作为呈堂郑重。我们镇北王府清清白白做人，明明白白纳税，企图用假账陷害王府，那你就去天牢里慢慢算吧。既然这首诗已经被你这双脏手碰过，我便不要了。明日一早，将这被主求荣的奴才，连同他收受王公子贿赂的银票，一并交回京兆尹。告诉大人，我萧雨实名状告王家子弟买通家奴，意图窃取科考文章。是。念念，这是大哥名下3间旺铺的契书，以后每月的进账都归你买糖吃。这是二哥珍藏的孤本游记和上好的徽墨，你若觉得无聊，便拿去解闷儿。什么情况？一大早就天降横财，大哥二哥这是受什么刺激了？难道他们觉得我是个弱智，需要提前安排好遗产，保证我饿不死吗？哪怕拼尽这条命，也要护这个表面柔弱，实则救了全家性命的宝贝妹妹。谁敢惹她，大奉律法伺候。念念，娘让绣坊连夜给你赶制了几身新衣裳，快来试试合不合身。
还有这几只红宝石步摇，你戴上定好看。王妃娘亲这是要把我宠上天啊！其实我不挑的，给我2身细棉布衣服，让我每天能躺在院子里晒太阳就行了。不过这红宝石步摇确实漂亮，可惜比起娘亲嫁妆里那套九尾凤穿牡丹的红宝镯头天，还是差了点意思。那套九尾凤穿牡丹的红宝人头面，是我当年的陪嫁之物，一直珍藏在库房里，鲜少拿出来。念念刚回府，怎么会知道？姐姐这院子里真是热闹，远远就瞧见珠光碧彩的。妾身给王妃请安了。哎呦，这就是刚接回来的大小姐吧？模样倒是清秀，只可惜流落市井太久，不仅是个哑巴，连个规矩都不懂，见了长辈也不知道行礼。柳姨娘，念念是本妃的嫡女，这镇北王府正儿八经的主子，你一个妾室，也敢在她面前自称长辈？姐姐息怒，妾身也是心疼大小姐。若雪在府里时，那是琴棋书画样样精通，京城谁不夸一句知书达理？如今换了大小姐，大字不识一个，还口不能言，日后一亲，怕是连个正经人家都寻不到呢。大小姐别嫌弃，这镯子虽然不值几个钱，但也好过你在乡下戴的那些破铜烂铁。这柳姨娘真是典型的被人当枪使还不自知。萧若雪刚被禁足，就让人传话挑她来找我麻烦，嫌弃我在乡下带破铜烂铁。你这玉镯确实不值钱，但你昨天从娘亲库房里偷出来的那套九尾凤穿牡丹红宝丹头面，可是价值连城啊！拿着正妻的嫁妆去倒卖，还敢跑来正房嫡女面前摆谱，这心理素质真是绝了。偷盗陪嫁，这柳姨娘也够蠢的。偷了那么贵重的东西，居然敢直接拿去城东的聚宝当铺，死当了5000两银票。更搞笑的是，那张5000两的当票，现在就塞在他房间那张拔步床右下角镂空的床腿里。这么明显的藏赃位置，真当府里的人都是瞎子吗？还以为是有多高明的算计，没想到简直如同儿戏。姐姐，您这是作甚？妾身只是好心送个东西。哼，好心。王嬷嬷，老奴在。立刻带上4个粗使婆子去柳姨娘的院子，把她房里那张拔步床右下角的床腿给我劈开，看看里面藏着什么好东西。姐姐，你凭什么搜我的院子？我要告诉王爷，你这是滥用私刑，打压妾室。凭本妃是镇北王府的当家主母，凭你涉嫌盗窃本妃的御赐嫁妆，给我拦住他！谁也不许踏出这院子半步！哇哦，娘亲好帅！这气场，这办事效率，比那些只会哭哭啼啼的宅斗女主强太多了。快去快去！聚宝当铺的死当票，红底黑字，上面还按了柳姨娘的红手印，铁证如山，看她怎么狡辩。启禀王妃，老奴带人劈开了那镂空的床土，果真在里面发现了这张聚宝当铺的死当票，上面写着的正是您库房里丢失的那套九尾凤穿牡丹头面，当银5000两。我昨天才做的事情，为什么今天他就能知道？柳氏，你还有什么话可说？王妃饶命，妾身一时糊涂。是若雪，是二小姐说她打点京兆尹需要银子，妾身才鬼迷心窍。住口！盗窃主母嫁妆，按大奉家规，轻则杖责发卖，重则扭送官府。本妃念你侍奉王爷多年，不送你见官，即日起没收你所有私产，扯夺姨娘名分，贬为庶人，立刻押送城外清心庄。无本妃手令，终生不得回府。王嬷嬷，拿我的对牌，派人去聚宝当铺把头面赎回来。至于这5000两的亏空，从柳氏的私库里补。这就是被带飞的感觉吗？我甚至连个问号黑板都不用举，反派就自己把自己送进庄子了。咸鱼的生活真是朴实无华且枯燥啊！要不是能听见念念的心声，那套御赐头幡怕是永远也找不回来了。若雪的手段层出不穷，柳姨娘又是个搅事精，念念在外面受了那么多苦，这要是没有心生预警，真不知道要在后排吃多少暗亏。
念念乖，没吓着你吧？母亲，听说柳氏来邵氏了，念念没事吧？能有什么事？罪证确凿，人已经送去庄子了。大哥听说你爱吃肉，特意绕去聚香房楼排队买的，快趁热吃。这是什么神仙家庭？不宅斗，不吃惊，不仅帮我扫清障碍，还天天投喂。这镇北王府的团宠，我当定了。王妃，不好了！外面现在全在传，说咱们刚接回来大小姐粗鄙无知，大字不识一个，是个彻头彻尾的野蛮哑巴。京城好几个茶楼的说书先生都在拿大小姐当笑话讲呢。唉，萧若雪这招真老套，被大哥禁足了，还能买通后院倒夜香的婆子去外面散播谣言，这自我怀疑的心理防线也太脆弱了吧？搞这些上不了台面的小动作。传令下去，把后院倒夜香的婆子直接发卖出去。发卖倒夜香的有什么用？舆论战得用文化人的方式打回去啊！刚好明天就是京城贵女圈1年1度的芒评诗会了，那些贵女最看重才气，说我没文化，只要拿个第一，谣言不就不攻自破了？可惜啊，我是个小哑巴，没法去现场装杯了。侧耳、鱼儿，外面的流言你们听说了吗？回母亲，听说了。儿子正准备调派府兵去街头张贴告示，并严查造谣生事之人。贴告示严查？大哥你也太直男了吧！防民之口甚于防川，你越强行压制，别人越觉得你镇北王府仗势欺人，欲盖弥彰。直接办个大场面，用实力碾压不就行了？大哥不可莽撞。母亲，咱们不仅不能动用武力压制，还要反其道而行之。既然流言说念念粗鄙，咱们就主动出击，摆开擂台。传本妃的手令，明日以镇北王府的名义，在城东设立粥厂，举办公开的慈善诗粥，同时广邀京城才子贵女举办中秋芒评诗会。咱们不用武力，用实打实的善举和才华，合法合规的堵住悠悠众口。娘亲霸气，这公关手段我给满分。不过才华这东西，二哥那点墨水应付科骨还行，要惊艳全场，还得看我中华上下5000年的底蕴。我随便拿出一首宋词，那都是降维打击呀。念念啊，二哥看你天天挂个小黑板，要不你也随便在上面写2句，二哥替你拿去匿名提交给诗会。反正闲着也是闲着，写首卜寸子咏梅给你们撑撑场面吧，也顺便告诉那个白莲花什么叫真正的傲骨。啊！无意苦争春，一任群芳妒。灵堕成泥碾作尘，只有香如故。绝唱，绝世好词啊！有此一词，明日京城再无人敢对念念非议半句。听说这是为了庆祝真千金回府特意办的慈善事业，这位大小姐真是我们的福星。听说镇北王妃今天把那个乡下来的哑巴也报上名了，这不是自取其辱吗？就是，连话都不会说，能懂什么平仄押韵？我看等会儿评卷，镇北王府的脸都要丢尽。好一个一任群芳妒，好一个只有香如故！老夫平时60载，从未见过如此风骨、如此底蕴的绝句。此词一出，今日全场诗作皆如瓦砾。快拆壶名，老夫要看看究竟是哪位大才能有如此超凡脱俗的胸襟。镇北王府，萧念！不可能！她一个流落民间的野丫头，怎么可能？放肆！此字迹铁画银钩，力透纸背；此词意境历经风霜，高洁傲骨。你们这些温室里的娇花，懂什么叫底蕴？谁敢质疑，就是质疑老夫的眼光。怎么会这样？此
善施粥，满分答卷。我精心设计的流言，不但没毁了他，反而成了他名扬京城的踏脚石。哎呀，今天的阳光真好。算算时间，诗会那边应该已经出结果了吧？我都说了，我那首词是降维打击。当咸鱼的感觉真好，不用亲自动手，全家就帮我把反派的脸给打肿了。算算日子，这每天吃香喝辣的咸鱼日子，马上就要到头了。原著里写的清清楚楚，半个月后，政敌赵丞相就会向皇上递交镇北王府谋反的折子。赵丞相那老狐狸早就用重金买通了爹爹书房外的王花匠，他会在今晚把伪造的谋反信件和龙袍偷偷埋在假山下面，还会在爹爹最喜欢的山水画轴里塞入兵力部署图，等禁军一为府，证据确凿，抄家灭族啊！那可是大风律法里最重的罪，诛九族。不行不行，我好不容易重活一次，可不想跟着一块掉脑袋。唉，要怪就怪剧情杀太狠，我一个不能说话的弱女子，拿什么去跟相爷斗？我还是理智点，带上干粮赶紧溜吧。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赵老贼，你想动我全家，做梦！什么鬼东西这么重？什么鬼？我的荒野求生装备怎么变成豪华度假套餐了？这么大一坨金子和这些零碎加起来得有20斤重吧？这让我怎么提着钻狗洞啊？大哥二哥，你们是在用物理方式阻止我跑路吗？念念醒啦，娘昨晚起夜路过你房间，看你这包袱掉在地上了，打开一看，里面的衣裳也太薄了，眼看就要入冬了，娘连夜拿蜀锦给你缝了2身冬衣，你摸摸，暖和不？娘亲，你半夜翻我包袱就算了，哪有人逃慢穿反光蜀锦的？这走在夜路上，怕是比灯笼还亮吧？大哥看你准备了碎银子，可是觉得府里无聊，想去外面游山玩水。大哥给你换成了天下钱庄通兑的银票，足足10万两，想买什么随便买。这几本绝版游记你带着解闷儿，别走太远，注意安全就行。你这口吻怎么像是在支持我离家出走啊？10万两，我几辈子都花不完啊！这是二哥连夜找工匠打造的防身暴雨梨花针。你不会武功，若是在外面遇到坏人，只需按下击滚，里头的吗啡散毒针便能射出。这球是纯金实心的。没毒针的时候，直接拿来砸人也能把人砸晕。不是，你们都不问问我收拾包袱要干嘛吗？你们这么搞，我还怎么理智求生啊？拿着吧，只要有爹在，这天塌下来，爹给你顶着。你若是觉得在府里待着害怕，想去哪儿，爹派一队黑甲卫护送你。爹爹。你们对我这么好，我要是丢下你们自己跑了，那还是人吗？不行，就算要走，我也得想办法给你们留点线索。爹爹，你这么聪明，应该能看懂吧？拿着剪刀修剪花草的王花匠，假山下面有信件，快去查呀！念念的意思是，让爹爹去查查书房外假山修剪花草的王花匠。对对对，爹爹你简直是福尔摩斯转世，快去快去，千万别用私刑，直接带大理寺的人去查。好，爹这就去。侧儿，你带上我的拜帖，去大理寺请2位少卿大人过府喝茶，就说本王觉得后花园风水不对，想请他们做个见证，挖开假山看看。儿子遵命。这是何物？王爷，这等大逆不道之物，怎会埋在您的院中？本王若真有反心，岂会将这等诛九族的东西随随便便埋在人多眼杂的假山之下？今日请大人来，就是因为本王发现府中有细作作祟。来人，把王花匠带上来。
饶命啊！本王不打你，也不动用私刑。大理寺少卿在此，大奉律法严明。是谁指使你伪造信件、埋藏龙袍，企图构陷本王？你最好向大理寺的大人们交代清楚。若敢隐瞒半子，不仅你要按律凌迟，你的家人也难逃同谋之罪。唉，算了，这么重的包袱，今天肯定是跑不了了。等明天我把这些金子换成银票再走吧。不过爹爹他们去查假山，应该能查出点什么吧？希望他们能平安度过这一劫。二哥，今晚这城防巡视真是累死我了。厨房还有没有吃的？我饿得能吞下一头牛。你是念念妹妹？念念别怕，这是三哥。他刚巡防回来，粗手粗脚的，没吓着你吧？唉，三哥这铁憨憨，巡防累得连饭都吃不上，真可怜。这碗饭就当是给他的断头饭吧。哦，不对，是送别饭。谁在说话？什么断头饭？给我滚出来！三弟，冷静，闭嘴，坐下，听着，这是念念的心声。心声？三哥一惊一乍的干嘛？吓我一跳。不过也不能怪他脾气暴躁，谁让他马上就要大祸临头了呢？明天晚上就是京城的花灯节了，三哥还不知道，他最信任的副将刘彪早就被政敌赵丞相收买。刘彪明天会在交接班的时候，偷偷在西市的皇家粮仓放一把火，然后伪造一份三哥当期间擅离职省去青楼饮酒的假供词。粮仓失火可是死罪，到时候刘彪带人当场抓住醉酒的三哥，其实是个找来的替身，直接报给大理寺。三哥百口莫辩，直接被褫夺军职，打入天牢，最后被判了秋后问斩。吃吧吃吧，多吃点，这可是你在外面能吃的最后一顿饱饭了。刘彪那个王八蛋，老子平时拿他当亲兄弟，他竟然敢阴我！我现在就带人去巡防营，把那小子大卸八块，剁碎了喂狗！完了完了，三哥这暴脾气要坏事，现在去杀人，那就是无故殴打朝廷命官，残害同僚，不仅罪名坐实，而且还要罪加一等。赵丞相正愁找不到借口抄咱们家呢，他这一去，不是主动把刀递到人家手里吗？暴力不能解决问题啊，三哥，大风律法是摆设吗？给我坐下！遇到点事就喊打喊杀，你的脑子里长的全是肌肉吗？二哥，人家都要放我烧粮仓陷害我了，难道我还能忍？谁让你忍了？我们要用合法合规的方式把他按死在律法里。三弟啊，二哥教你啊，兵法有云，将计就计。既然怀疑有人要图谋不轨，那是不是应该提前向京兆尹和大理寺报备，请求联合执法？对，二哥真聪明，只要等刘彪一到猛火窝，直接人赃并获，到时候放火烧皇家粮仓的死罪就是刘彪的，顺藤摸瓜，还能把赵丞相的爪牙给拔了，这叫依法治国。二哥说的对，明日一早我就带着文书去大理寺，申请明晚花灯节联合巡封西市。只要那孙子敢露面动手，我当场让大理寺的捕快把他依法逮捕，绝不乱用私刑。念念，三哥是个粗人，不会说什么漂亮话。你这碗饭，三哥记在心里了。以后你就是我萧婷的亲妹子，在这京城里，谁敢动你一根头发，谁敢用那些下作的手段欺负你，我砍了。我就搜集证据，找齐人证物证，亲自把他依法扭送官府，让他把大风律法里的刑罚全都按流程体验一遍。三哥这伏法意识提高的也太快了吧！不过这种被人护在身后的感觉还真不赖。刘彪伪造的那份口供藏在他书房案头的左边第3个抽屉的夹层里，那上面可是有赵丞相管家的私印，希望三哥能尽快找到。二哥，我们现在就去办。去吧，注意保留证据链的完整性。坏了，光顾着给三哥普法了，我自己的宵夜没了。大小姐，王妃说您晚膳吃的少，怕您半夜饿，特意让小厨房炖了冰糖燕窝和虾仁小馄饨，一直温着呢。咱们回屋吃去吧。还是娘亲疼我，不用干活就有夜宵吃。这镇北王府的咸鱼生活简直就是天堂啊！算算时间，萧若雪今天也该狗急跳墙了吧？
昨天大理寺和金入室诊，萧若雪投毒和毁坏御赐之物的罪名已经基本做活了，就等明天一早正式移交刑部大牢。他知道自己这回彻底完了，可是这白莲花生命力真顽强啊！他被关在柴房里，居然还能用最后的一只金步摇买通了看守的婆子，准备今晚戌时从王府后门溜出去一炷香的时间。最要命的是，他前些日子趁着爹爹不在，偷偷复刻了一京城的城防布点图。他打算今晚把这图交给政敌赵丞相的接头人，以此作为投名状，换赵丞相保他一命。不过我只是个受惊失远的小哑巴，这图又不在我手里，我连门都出不去，怎么阻止啊？算了，我还是多吃2颗葡萄，实在不行，今晚连夜把干粮准备好。二弟，我看今日天气不错，京城治安也需加强，你去备马。大哥这是要去哪儿？去京兆尹衙门请王大人喝茶，顺便约他今晚戌时来咱们王府后门的巷子里例行巡查。大哥这也太上道了吧，直接带大佬去抓现行，都不用我举小雷板提示的吗？东西带来了吗？带来了，这是京城西右门和北门的布防图，连换防时间都标记了。你回去告诉赵丞相，我把王府最大的把柄交给他了，他必须信守承诺，明天一早派人把我从大理寺的监车上劫走，否则我就把他也供出来。放心吧，相爷既然答应了你，自然会做到。这图若是真的，你就是相爷的功臣。什么人？大奉京兆尹办案，例行巡查。大哥，王大人，本世子刚才说后巷似乎有贼人鬼鬼祟祟，没想到还真让您给撞见了，有劳大人了。拿下！城防布点图，好大的胆子！萧若雪，你身为戴罪之身，竟敢私刻城防图，暗通外贼！不是的，大人，大哥，你们听我解释，我只是想拿着图纸去举报镇北王府谋反啊！举报？你私刻的城防图上字迹默许还是新的？且不说你这通敌之罪已经人赃并获，单凭你此时试图逃避明日刑部移交，便是罪加一等。王大人，此女虽曾养在王府，但如今已查明并非我萧家血脉，且罪证确凿。今日之事涉嫌刺探军情与通敌，早已超出普通内宅案件的范畴，还请大人将这2人即刻打入天牢死囚区，明日奏明圣上，按大奉律法严惩。世子大义灭亲，本官佩服。带走！不要，大哥，你救救我！我不想死，我不想死，我真的不想死！大哥这么快就回来了？算算时间，接头人应该已经被按死了吧？不愧是我大凤朝的霸道总裁，办案效率就是高。这下赵丞相可是赔了夫人又折兵，连接头的暗桩都被拔了。外头风大，吃完早点休息。有大哥在，谁也翻不起风浪。那必须的，有这么粗的大腿抱，我还收拾什么跑路包袱啊？老老实实当我的团宠不香吗？算算时间，就是今天下午了。赵丞相折了萧若许这颗棋子，肯定急眼了。呼吸，准备直接掀桌子。狐狸买通了王府里奉茶的2等丫鬟秋菊。秋菊她爹是个烂赌鬼，欠了相府管家一大笔高利贷。为了还债，秋菊今天下午就会借着换茶的功夫，把伪造的谋反信件夹在爹爹书案的端印底下。那信上不仅模仿了爹爹的笔密，还盖了私印。明天一早，禁军就会拿着赵丞相的折子来强行搜查。到时候一旦从砚题下搜出信件，那就是抄家灭族的死罪啊！来了，秋菊来了，怎么办？我总不能直接冲进去说他身上有谋反信吧？我现在可是个受教失语的哑巴，这样怎么解释？王爷，世子，奴婢来添些新茶。进来吧。
左手袖口，信就藏在那儿。等他放下茶壶退后的时候，刚好能挡住爹爹的视线，就是那个瞬间。王爷，茶已添好，奴婢告退。侧儿，你来看看，这方端砚今日怎么放的有些不平沉，磨墨都不顺手了。咦，爹爹的强迫症犯了，竟然觉得砚台不平稳。父亲，儿子看看，兴许是刚才秋菊擦拭桌案时，下面垫了什么纸屑。这是何物？天啊，吓死宝宝了！还好爹爹有强迫症，眼里容不得沙子。这下好了，伪造的提前曝光，危机解除了。父亲，好狠的手段！这上面竟然模仿您的笔记，写着要与北莽敌军里应外合，甚至连兵力部署都有。这若是被外人搜出来，咱们镇北王府就完了。对，大哥赶紧把它烧了，毁尸灭迹，看明天赵老贼怎么搜。哼，烧了多没意思。咦，这又是什么套路？既然有人费尽心机，想让全天下人都看看本王书案上的罪证，本王若是不给他留点惊喜，岂不是辜负了他的一番好意？啊，爹，你想干嘛？这可是催命符啊！侧儿，那封伪造的信件你贴身收好，封存起来。明日一早，无论谁来搜查，都不许阻拦，让他亲自掀开这方砚牌。这封伪造的信将是明日朝堂上咱们反杀构陷者的铁证。父亲英明。至于那个秋菊，别打草惊蛇，派2个暗卫盯着他，只要他一出府与相府的人接头换取赌债借条，立刻当街人赃并获，直接扭送大理寺，连同证据一并呈堂。我们王府从不滥用私刑。是。爹爹到底写了什么惊喜啊？该不会是画了个王八嘲讽赵丞相像吧？绝了！这就是战神老爹的格局吗？这波操作简直在大气层啊！我已经迫不及待想看明天赵丞相带着禁军气势汹汹的掀开砚台，结果看到这8个字时，那副怀疑人生的表情了。念念，在门外站着作甚？可是给爹爹送点心来了？走，陪爹去后院钓鱼。咱们父女俩今天好好放松放松，养精蓄锐。且看明天早晨是谁家的天要塌了。对，钓鱼去，根本用不着我这只高端操心。明天就等着看好戏吧。算时辰，距离原著中禁军包围王府的死亡节点只剩不到3个小时了。爹爹的承诺真的靠得住吗？虽说爹爹把那封谋反信调包成了爱国标语，可是明天领兵来搜查的是禁军统领李严，他手里可是拿着圣旨的。伴君如伴虎，万一赵丞相狗急跳墙，让李严不按大风律法程序办事，直接强行索人定罪怎么办？我这小胳膊小腿的可扛不住天牢的大刑。念念还没睡下。打开看看。你们知不知道，没有当事人的配合，强行去官府盖这种断亲印章，要搭进去多少人情，冒多大的风险啊！念念，天一亮，赵丞相就会带着禁军和圣旨包围王府。虽然爹爹和哥哥们已经做足了应对之措，搜集了他们构陷的铁证，但朝堂险恶，圣意难测，哪怕只有1/1000的风险，爹也不能拿你的命去赌。乖女儿，你拿着这份文书，
大奉律法严明，一旦签署断绝文书，并在官府备案，你便不再是萧家人。明日无论王府面临什么样的指控，哪怕是最坏的诛九族，按律法也绝对牵连不到你这个江南平民苏念的头上。不走，我绝对不走！你们明明有把握打赢这场官司，却还是且做好了最坏的打算。为了保我一个人绝对平安，你们连夜切断了我和这个家所有的法律联系。我不要当什么江南良民苏念，我是镇北王府的萧念啊！听话，后门的马车已经备好，你三哥亲自挑了2个最可靠的暗卫护送你出城，拿着户籍。Check this out. Okay. Rock the boss, come on! I sneak. Oh yes. I sneak. Come on now. 念念，你干什么？大奉律法不是赵承宪一个人说了算的。明天我要站在这里，堂堂正正的看着你们用最完美的证据链，把那群伪造圣意、构陷忠良的乱臣贼子依法送上断头台。我要和我的家人在一起，谁也别想赶我走。好，哈哈哈，好，不愧是我萧防的女儿，有骨气。既然你不走，那爹向你保证，明天早晨绝不会有一滴血溅到你身上。咱们全家一起迎接这场正义的审判。奉旨查办，闲杂人等退避。来了，原著的死亡节点真的来了。虽然昨晚爹爹保证过没事，可这阵仗也太吓人了吧！大奉律法第126条，纵有圣旨，查抄亲王府邸也必须有大理寺卿或刑部尚书在场监督。李唐和赵丞相，这分明是想越权办案，强行定罪啊！今早那水晶冬瓜碱是不是淡了点？不是，大军压境了，阿魏，禁军的刀都快架到脖子上了，你们怎么还在这儿喝茶聊天？就算手里有王炸，好歹也配合一下紧张的气氛啊！这显得对面的反太很没有排面，好不好？小展，死到临头了，你竟然还有闲情雅致在这里喝茶？怎么知道自己罪不可赦，准备束手就擒了吗？赵丞相，大清早的带着这么多人来踹本王的门，吃过早饭了吗？要不要坐下吃口包子？放肆！镇北王，本将奉皇上口谕前来搜查逆党谋反之物，你若敢反抗，就地正法。皇上口谕？放屁！原著里写的清清楚楚，皇上只是让他暗中调查，根本没下查抄的口谕。李严这是假传圣旨，欺君罔上。按照大奉律法，假传圣旨可是要诛九族的。李统领，你口口声声说奉了圣意，可有正式的明皇圣旨？可有大理寺的搜查令？军情紧急，特事特办，来人，给我搜！慢着，李统领。大奉律法第1卷第3章有云：无凭无据无明旨而擅闯府问者，形同谋逆。你今日若是搜不出什么来，这欺君罔上、构陷忠良的罪名，你这颗脑袋怕是担不起啊！小雨，你少拿律法来压人。本相既然赶来，自然是掌握了确凿的证据。李统领不必搜别处，直接去萧善的书房，重点搜查他书案上的那方端砚。本相接到密报，萧善与北莽通结的密信就藏在那砚台之下。既然赵丞相如此笃定，连信藏在哪儿都知道得一清二楚，那本王若是不让你搜，岂不是显得本王心虚？走，本王亲自带你们去书房。哼，且看看那砚台底下究竟藏着本王什么样的罪证。秋菊昨晚明明传了口信和示意半听，况且那字迹是本相亲自找人模仿的，绝不可能出错。哼，装腔作势，带上人跟本相去书房。把人带上来，让镇北王死个明白。若雪，这赵老贼还真在半路把他从监车上截下来当证人了，这算什么？反派阵营的废物利用吗？萧若雪也真是既吃不记打，还真以为赵丞相能保他。等镇北王府一倒，他这种知道内情的棋子绝对第一个被灭口。唉，这智商基本刨别宅斗了。
亲、母亲大哥，你们不要怪我。我虽然不是萧家的亲生骨肉，但我首先是大凤的子民，我绝不能眼睁睁看着你们通敌叛国，将大凤的江山百姓陷入水火之中啊！萧若雪，你且当着禁军的面大声说出来，你究竟看到了什么？我看到了，我亲耳听到父亲与人密谋，亲眼看到谋反的信件就压在那方端印之下，上面写着要与北莽大军里应外合，连兵力部署都有。小战，你还有什么话可说？李统领，物证就在眼前，还不动手？得罪了，拿过来！肖战啊，萧峰，铁证如山。你现在若是跪地伏法，本相还能替你在皇上面前求个全尸。赵丞相，话别说得太早。你既然说那是铁证，不如当众念出来，让大家听听本王是如何谋反的。死到临头还嘴硬。这是什么？这不可能！赵老贼这表情绝了，跟生吞了10只苍蝇一样。就这还敢来抄家？赶紧念啊，丞相大人！遵纪守法这4个字烫折吗？丞相大人，这分明是王爷练字的墨宝，哪里有什么谋反信件？不可能，绝对不可能！秋菊明明告诉我，他已经把信放进去了，怎么变成这样？哦，原来二妹妹不仅未卜先知，还与我书房奉茶的丫鬟秋泉暗中有勾结。这么说，是你们合谋，企图伪造信件塞入书案，栽赃构陷镇北王府。我没有，相爷，救我！是您说只要我作证。闭嘴！你这个满嘴胡言的疯妇！哼，小战，你以为毁了信件，本相就拿你没办法了吗？本相既然敢来，自然有让你无法抵赖的底牌。这是刑部和大理寺昨日刚刚截获的，你镇北王萧斩收受北莽贿赂的时间、地点，甚至还有你接头人的名字。这份外部口供可是过了刑部明录的，人证物证俱在，你如何抵赖？李统领，这份口供足以定下谋逆重罪，立刻将镇北王全家拿下，打入天牢，听候皇上发落。谁若反抗，格杀勿论。草率了，这老狐狸竟然还留了一手无中生有的外包口供。既然是外部细作的供词，那就算爹爹在府里没有把柄，这脏水也能硬泼上来。这属于强行定罪，根本不讲基本法了。不能再装了。既然你们要玩法律，那我就跟你们好好盘一盘这大凤的铁律。哼，怎么，镇北王府是没人了吗？让一个哑巴丫出来挡道！李统领还不把他给我拖下去！谁敢碰他？赵丞相，这份口供漏洞百出。念念，我的念念，你不是个哑巴吗？不可能！你回府半个多月，连被人欺负都眼不发，你怎么可能会说话？大冯律法哪一条规定不喜欢说话就是哑巴了？我只是不想把口水浪费在不相干的人身上罢了。丞相大人，别转移话题。你口口声声说这份外部口供是铁证，足以定镇北王府死罪。既然是呈堂证供，按大冯律法第1卷第7章规定，案犯家属有权当堂查验真伪。你紧紧攥在手里不敢示人，莫非这口供上的默念还没干，怕糊了？好一个牙尖嘴利的小丫头！既然镇北王府要垂死挣扎，本相就让你看个明白、看清楚了。这上面有北莽细作头目的红手印，还有刑部大理寺的联合公章，白纸黑字写着肖战通敌的时间和地点。你一个黄毛丫头，还能看出花来不成？果然是流水线造假产品，虽然比刚才那封信高明了一点，但造假的人显然缺乏基本的刑侦常识。既然你非要作死，那就别怪我给你上一堂法医学和痕迹鉴定课了。看完了吗？看完了就赶紧认罪伏法。看完了，我不仅看出了花，还看出了这是一份粗制滥造，连3岁小孩都骗不过的伪证。荒谬，简直是一派胡言！这份口供乃是刑部常尚书亲自审理大理寺盖章核实的铁证，你一个连字都不一定认得全的野丫头，竟敢当众大放厥词，说这是伪证！李统领，此女咆哮公堂，阻挠执法，立刻拿下！李统领不妨等我说完再动手也不迟。左右这镇北王府已经被禁军围了，我们差日也难飞。第一，
丞相说这是北莽细作头目的手印。北莽人世代游牧，常年骑射，拇指与食指关节处必有极厚的拉弓老茧。若按下手印，指纹纹路必定断裂且边缘粗糙。可你这份口供上的手印，纹路清晰圆润，毫无剪痕，分明是一个养尊处优的京城文人按下去的。别急，还有第二。这盖大印和按手印的印泥色泽暗红，隐隐透着一股极淡的苏合香气。苏合香乃是西域贡品，整个大凤朝是只有皇上赐给正一品以上大员的御赐八宝仪泥中才会添加。一个潜伏在边关吃风沙的北莽细人是从哪儿弄来这等御赐之物画押的？你矢口雌黄，这香气不过是刑部大牢里的熏香。好，就算印泥是巧合，那我们来看看时间。你这份口供上写着，我父亲于萧商15余子夜在城郊10里亭与细作接头，并收受贿赂，我没错吧？口供上确实如此记载。这就更有意思了。上月15乃是太后千秋圣寿，我父亲作为镇北王，那一整晚都留在宫中参加宫宴，且子夜时分，父亲喝多了2杯，正拉着李统领您在御花园的凉亭里切磋武艺。李统领，那晚父亲的佩剑还削断了你的一截护腕，此事你总不会忘了吧？不错，上月15子夜，镇北王确确实实与本将在御花园中，他根本不可能分身去城郊10里亭。丞相大人，这口供上的时间根本就是无稽之谈，你敢拿这种伪造的供词来欺瞒圣敌，调动禁军？不是的，李统领，你听我解释，这一定是细作记错了日子。赵丞相，编不下去了就别硬编了。李统领，既然丞相大人喜欢看证据，那本世子这里也有一份。这是赵丞相门下门客暗中克扣军饷，甚至将大凤铁贴走私卖给北莽的真实账册，还有他在京城西市据点的街头人名名录。不仅如此，昨夜戌时，相府管家在后巷企图接收被窃取的城防图，已被京兆尹当场人赃并获。至于这位口口声声大义灭亲的萧若雪，正是私盗城防图的内鬼。京兆尹的供词和折子，此刻恐怕已经呈在了皇上的御案之上。赵老贼，你竟然敢贼喊捉贼，把本将当枪使！禁军听令，将涉嫌通敌叛国、伪造证据、构陷忠良的赵丞相以及从犯萧若雪即刻拿下，押送大理寺天牢，严加看管人，不得探视。是。相爷，救我！母亲，我错了，我是被逼的，你们饶了我吧！带走，我镇北王府清清白白，容不得半点安葬。糟糕，刚才光顾的装逼打脸爽了，忘了我还是个人设不能崩的哑巴啊！这嘴皮子跟机关枪似的，突突了一大堆，不仅开口说话了，还把大风律法背得滚流乱书，这样怎么圆？我这受尽施语的娇弱小白人设，彻底崩得连渣都不剩了。那什么，爹娘哥哥们，实不相瞒，我刚刚看到那些禁军拿着刀，心里实在是太害怕了。结果这极度的一受惊吓，我这施语之症竟然奇迹般的突然痊愈了。我现在突然就会说话了，你们惊不惊喜，意不意外？是，医学奇迹，大哥懂。刚刚那番引经据典、掷地有声的辩护，纯属是你被吓出来的肌肉记忆。大哥这语气，怎么他们这眼神，怎么好像早就知道我在装哑巴了？不是吧？难道我装哑巴的演技真的这么拙劣？可是不对啊！如果他们早就知道我会说话，为什么这半个月来还要配合我演戏？甚至连大哥二哥去抓内鬼，都能跟我脑子里的盘算丝毫不差。你们该不会能听到我心里的土豪吧？念念，你终于反应过来了！你都不知道，你刚回府第1天，在心里骂我是脑子里长着肌肉的铁憨憨时，我差点没忍住拔刀。还有我，多亏了妹妹在心里提醒，二哥才知道自己的诗稿会被盗用。不过那句读圣贤书读傻了的呆子，二哥可是记在账上了。城南绸缎的假账也是拜你所赐。至于霸总滤镜碎了一地是什么意思，大哥至今还在参悟。你这丫头，天天在心里叫爹爹冤种战神老爹。爹爹这半个月为了配合你，可是憋得好生辛苦啊！你们竟然全都听得见！完了！我辛辛苦苦立的柔弱小白花人设，原来在第1天就暴露了！傻丫头，娘知道你流落在外，受尽了委屈和算计，你装作不会说话，只是为了自保，为了不卷入这深宅大院的算计里。你处处心翼翼，哪怕自己遇到危险，心里想的却全是如何护着我们这些家人。既然你没有安全感，那我们便陪你演。只要我们的念念能在这王府里过得舒心自在，哪怕让你装一辈子小哑巴，全家也愿意护着你。念念，从今往后，在这镇北王府乃至整个京城，你都不需要再有任何伪装，想说什么就说什么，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天塌下来，爹和哥哥们给你顶着。
大凤律法若是不护你，三哥的剑护你。好， Check this out. Okay. 王嬷嬷，劳烦点个火。我不要当什么江南良民苏念，我是镇北王府的嫡女萧念，以前是，现在是，以后也是，谁也别想赶我走。好，哈哈哈哈！从今往后，咱们萧家整整齐齐，再不分离。半个月的时间，轰动京城的谋反诬告案终于彻底结了。至于那个好妹妹萧若雪偷窃城防图，被判流放3000里，这辈子都别想回京了。咱们镇北王府不但洗清了冤屈，爹和哥哥们揭发内奸更是大功一件，深得圣上嘉奖。如今在这京城里可谓是风头无两。念念，快尝尝，这是城南刚出炉的叫花鸡，三哥排了半个时辰的队才买到的，皮脆肉嫩，香得很。啊！三弟，你那叫花鸡太油腻，仔细念念积了10。这是二哥刚从国子监搜罗来的大风奇闻录绝版，比你那些才子佳女的画宝有趣多了。二哥念给你听。好呀好呀，谢谢二哥。大哥，这又是什么？赵家抄家，皇上将赵丞相名下在京城的8间旺房全赏给了咱们王府。大哥已经让人把房契地契连同这2万两现银全都转到了你名下。以后你出去逛街，看上什么直接买，不用给大哥省钱。这暴富的速度简直比抢钱还快。行了行了，你们3个混小子，别把念念给吵着了。乖女儿，下午爹不用去大营，带你去城外骑马可好？不用再举小黑板，也不用天天提心吊胆的收拾跑路包袱了。所有的阴谋诡计，在这个充满了绝对偏爱和理智的家庭面前，连个水花都翻不起来。宅斗是不可能宅斗的，这辈子都不可能宅斗。有这样聪明又护短的家人，咸鱼千金的生活真的是朴实无华且枯燥啊。